小青，快随我到院内设法谈。出什么事儿了？有人加害穆王妃，想以此加害官人。啊，使劲儿啊！忍住啊，娘娘！娘娘在儿？稳住，娘娘！啊，使劲儿、啊！九、啊、天应元阵法，姐姐，你可是想招来雷公电母对付那人的邪术？雷电乃天地间至阳至刚之物。

东方师君，召唤我等！你这妖孽，居然敢做法戏弄神君！谁有功夫戏弄你们啊？如今临安城内有人擅用妖术，企图逆天改命，损伤福报之人，你们管还是不管？竟有此事！你们休要糊弄于我，待我用乾元照妖镜一探究竟！ 天尊，速速降下雷劫，还人间公正清明。天,天霹雳，你说。 到底怎么回事？啊、是雷公和电母妖孽请来了天神助阵。<laughs> 小爷，我们不能再施法了，会遭到反噬的。你之前不是说万无一失的吗？现在叫我怎么办、啊？虽然不能再对穆王妃施法，但是我用怨气引来了凶杀。那些凶徒死前都看过许仙的画像。 他们会跟着去他家的。此话当真？千真万确。<laughs> 你给我听着，不惜一切代价，我都要许贤的命。乡爷放心，下次保证一击奏效。 贤弟，怎么样？恭喜王爷，是龙凤胎，母子平安。真的？多亏了许大夫，娘娘产下小王爷便晕了过去，若非许大夫发现娘娘腹中还有小郡主，那就凶险了。本、啊、婆此番辛苦了，本王重重有赏。谢谢王爷、啊。贤弟，此番多亏贤弟，不止救了王妃，而且还给我带来了一对龙凤胎啊！ 王爷客气了，还以为我这身半神之血无用呢，没想到还可以助力姐姐的法阵。这一次那蛤蟆精不死也丢半条命。 看他还怎么给我们使绊子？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我总觉得这件事情还没有过去。